只因为多看了对方一眼，这个上校就有了霸占下属妻子的想法。本以为这是一场见色起意的阴谋，可却没想到最终竟会让自己爱入骨髓。呈现是一个九死一生的战斗英雄，战争的阴影看似正在淡去，可创伤却如盛夏般在心中明媚生长。战时的恐惧并未随着生活的安定而散去，反如复古之躯，令他片刻不能开怀。偏偏身边的人没人理解，也没人在意，只是一遍遍逢迎鼓吹他的英雄颂歌。他的孤独无处不在，这种沉默从始至终带着一种无所适从的无助，也迫使他走到哪里都显得格格不入。不仅是外人，甚至自己同床共枕的妻子也对此目空一切。直到一次去医院慰问的偶然，他再次遇见了那个让他心颤的女人。医院所有的少妇都在极力的靠近呈现，可他却知道这些女人只是在意自己的光环。直到嘉欣的姗姗来迟，他的心才从那不耐烦的情绪中瞬间镇定下来。因为没有合体的服装，他只能穿了件不太合身娇小的衣物，可这也更凸显了他曼妙的身姿，那种脱颖而出的感性，也在这一瞬间让呈现孤独的内心燃起了点点希望。嘉欣的丈夫金大卫是呈现的手下，她也是跟随丈夫才一同住进了军队官邸。可在与呈现夫人闲聊之际，不想一个住院的士兵却突然发狂，用手术刀劫持了嘉欣。见状，呈现急忙拔枪呵斥他放开人质。因为战争创伤的后遗症，这名士兵早已分不清了敌我，他误以为这满屋子的都是前来抓他的敌人。就在这慌乱的打斗之际，不幸走火的子弹恰巧击中了一旁无辜的嘉欣。她的确是个与众不同的女人，面对如此危险的场面，她竟然只顾关心自己丢失的耳环。或许是惨痛的童年身世早已让她看淡了生死与恐惧，也正是她与其他女人的截然不同，让呈现对金夫人的好奇就已是沉迷的开始。事后得知嘉欣竟是自己手下金大卫的妻子，而金大卫对自己的英勇事迹尤其崇拜，于是他便以此为借口，假装体恤关心的想去探望他受伤的妻子。예, 그렇게 하십시오。嘉欣的丈夫就是这么一个只懂得阿谀奉承的人，在他的眼中，妻子就只属于他的事业的陪衬物而已。当呈现带着花来病房探望嘉欣的时候，他也在聊天中得知了嘉欣的一些情况。她原本也是一个非常苦命的女人，为报答救命恩人而选择嫁给了他的儿子。用他自己的话说来，竟不觉得太痛苦，大约他早已失去了对生活的感觉，只剩下对恩人与恩人儿子麻木的顺从。他为嘉欣找回了丢失的耳环，并亲手为她带了上去。这是他们第一次的单独相处，也恰巧是这温暖午后阳光的映托。这恰到好处的关心也让两人产生了莫名的情愫。自这以后，那个特别的女人仿佛一瞬间闯入了自己的心扉。嘉欣有一种微妙的懵懂气质，在爱情里她是天生的高手。在呈现因为她的存在局促忐忑的时候，她却可以一句能帮我把耳环戴上吗将对方一击即中。在呈现的心里每时每刻都在想着那个面孔，甚至就连工作她也早已心不在焉。为了再次有机会和他相处，于是他便寻找理由邀请对方夫妇一起去野餐，可能是为了展现自己拍马屁的功夫。金大卫又一次提及了呈现战场上的光荣事迹，可他却不知道这又勾起了他的战后创伤。呈现开始了不自控的暴躁失态，妻子怕丢脸般的躲避丈夫的窘态，可唯有嘉欣给他削了一个桃子，并给了一句若有似无的体谅。 이상하게 그때 생각이 자주 나요. 약간 엉터리였지만 그것도 좋았어요. 那看似若有若无的表达，可让呈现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温情。他不懂如何表达自己的情愫，便把自己最心爱的打火机放进了嘉欣的手包里。这似乎就像放了一颗代表火热的定情信物，又好像在向彼此表示着自己的爱意。嘉欣有种与生俱来的游刃有余，纯真的挑逗才是真正的无法抗拒。他的每句话都很真诚，双眸清澈如水，若有似无的暧昧令本已在心中百转千回的呈现彻底沦陷。他就像那漂泊在无边深渊里的人，终于找到了救命的稻草。可就在呈现深陷其中无法自拔的时候，他却完全忽略了金大卫的小人心机。这是一个野心勃勃的男人，为了自己的一帆风顺，他不惜愿意成为别人鲜花上陪衬的绿叶，甚至在即将到来的军队嘉奖大会上，他也会特意为妻子定制一身修美的短裙，因为他知道那天会有很多高官和将军前来参加，而他这么做的目的也就是为了让自己能捡到一个平步青云的机会。尽管知道丈夫将自己推向别人的目的，也明知道旁人会有难听的风言风语，她却仍旧麻木的照单全收。顺从这个丈夫或许早已成了她人生的坚固信条，可唯有呈现在此时站出来笨拙的帮她解围。她故意的装醉站在舞台，想要为将军唱歌，想用这样的方法来扰乱她不愿发生的场景。看着逐渐面露不悦的高层，嘉欣害怕他们会迁怒于呈现，便也只能强忍着不敢主动和将军跳起路。看着那游荡在嘉欣身上的咸猪手，呈现的创伤应激症又开始了翻涌。他躲在厕所里不停地呕吐，直到嘉欣情意绵绵的赶来。洗手间里两人四目相对的瞬间，
嘉欣欲言又止的说了一句谢谢，可此时这2个字似乎就像是在告白一样。程宪情不自禁的吻了上去，尽管嘉欣有些闪躲和紧张，可却依旧没能抵挡住程宪那汹涌的攻势。直到外面有人敲门，他们才终于平息了心情。两人的关系从一开始就是你跑我追，嘉欣总是惊慌失措，程宪总是赴汤蹈火，虽然轰烈，但却总是难掩失落的火焰。于是程宪总是会有意无意的邀请金大卫夫妇一起吃饭，也会趁着旁人不注意的时候彼此暗送秋波。借着金大卫和妻子都不注意的时候，他也会用笔在纸巾上写下想邀约他单独见面的话语，似乎也是无法抵御这个男人的执念。嘉欣思索片刻，还是拿起了手中的钢笔，犹豫地跟他约定了见面的时间。在那个阴雨连绵的午后，一袭修身裙的嘉欣如约而至的来到了约会地点。车上两人之间没有太多的话语，此刻彼此都知道对方心中的泛滥。在那气息逐渐攀升的两人世界，他们不可避免地步入了癫狂的爱情。此后他们更是一发不可收拾。程宪就像中了嘉欣的毒，每每想起那个让自己无法自拔的灵魂，他都会禁不住地露出一脸甜蜜。此后他索性让金大卫在58同城上找了份工作，试图以此方法来弥补对他的亏欠。而金大卫对此也异常开心。面对如此辉煌腾达的机会，他只是简单与嘉欣交代了几句，便毅然决然地向着自己人生目标而去。夜里，程宪还是敲响了嘉欣的房门。本是满心欢喜的他，却意外得到了嘉欣的拒绝。他的爱总是那么松弛有度，尽管自己对对方也充满情愫，但他还是无法踏出心中的那道谴责。最终，嘉欣还是把程宪送给自己的打火机还给了他。可程宪并不是一个正常人，他因为疾病而孤独无助，死气沉沉的日子里抓住了身边唯一希望就是嘉欣。此刻他就像溺水的人一样不能放手，放手就是跌落深渊，跌回到那片血腥森林的噩梦中去。最终他还是没有熬过心中的煎熬，他又一次敲开了嘉欣的房门。 숨이 안 쉬니까 괴로워요. 지금까지 헛살았나 봐요. 程宪的肺腑之言似乎又一次戳中了他的内心。其实嘉欣也和程宪有过同样的想法，他也梦想过有天金大卫能去外地出差。可当这样的机会真正来临时，他却突然又害怕了起来。但他实在抵不过这煎熬的爱情，即便内心有太多的限制。 可当这道呼吸靠近的时候，所有的一切都已不再那么重要。随后的时间里，他们如愿以偿地度过了一段甜蜜的时光。程宪这个疲惫孤独的痴情者，也在这个抑郁气质的女人陪伴下产生了内心的共鸣。他的一颦一笑，无时无刻不在吸引着程宪炙热的内心，仿佛与他在一起的时候，这个男人才能找回另一个真实的自己。可随着两人的关系升温，周围的人也逐渐发现了他们的异常。虽然嘉欣在极力的掩饰， 但嘉欣的婆婆便一眼看出了他们不寻常的关系。可她深知自己儿子的为人，也看出了嘉欣对这个男人的深情。她不但没有责怪，而且还善意地拒绝了嘉欣的道歉。내 아들 나쁜 사람이잖아. 겉은 멀쩡한데 속이 나쁘지. 그래서 너한테 맡긴 거거든. 딸 같은 너한테 나도 참 나쁜 사람이지. 母亲的话也让嘉欣萌生出了无限的自责。她越理解自己，自己就会越感觉到愧疚。最终，她还是选择了和程宪分手。这份看似很救赎的爱情，可此时却让她感到无比的煎熬。나 이제 대룡님 그만 만날래요. 可此时程宪的爱已经达到了畸形的地步，他不愿就这么轻易的放弃这个灵魂伴侣，他自甘深陷其中。与其说是不能自拔，倒更像是他不愿从梦中醒来吧。有人说，爱情就像橡皮筋，最后放手那个人肯定最疼。 此时的程宪就是那个最后放手的人。当那个激情甜美的梦褪去，现有的家早已激不起了他的惊世骇浪，早已中毒的他却再也无法回归最初的自己。再次见到嘉欣已是自己的晋升宴，那感情的折磨在酒精的刺激下越发突出。那个曾经温存过的女孩，此时与自己却是目光闪躲。借着酒意，他还是向嘉欣说出了自己的心里话。他向上级申请将金大卫调回自己手下，以后让他陪着自己去首尔做他的副官。其实嘉欣的心里很清楚。 这一切都是他想捆绑自己的借口而已。 난 안 갈 거예요. 왜? 가면 당신 만날 테니까요. 嘉欣似乎早已坚定了他分手的决心，而这残酷的诀别也瞬间击溃了程宪的内心。因为这个女人而建立的心垒也至此彻底坍塌，他的情绪开始绝望的崩溃，也不顾满屋的上司和宾客。 他就这么不受控制地拉着嘉欣，发泄着自己的咆哮。 모른다고!
나를 왜 버리는 거냐고! 지금이야 왜 있어! 잡아! 데려와! 这样苟且发生的事情，也自然而然地传到了老丈人的耳朵。程宪拥有现在的地位，也本身是这个将军老丈人给予的资源，而他竟然不知廉耻地背叛了自己的女儿。他指着程宪的鼻子一顿破口大骂，并惩罚他去越南待1年再回来。可尽管如此，却依旧没有给他敲响警钟。他对那个女人的痴迷已经到了疯狂的地步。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他还是忍不住找了过去。程宪希望他能和自己一起远走高飞，希望彼此的真爱不再被这世俗的眼光所包围。可他却完全高估了嘉欣对自己的感情，似乎在他的心中，程宪那一份自我陶醉的爱并没那么重要。 다신 자기 망치지 않을 거예요. 挚爱之人的一句话，仿佛像一颗子弹击碎了他的内心。他自以为彼此都很深爱对方，可没想到却是自己的一厢情愿。当两个人的关系变得很危险时，天性淡漠的人感觉到了危险，便主动抽离这段关系，而脆弱的人却依然不肯放手。一个纠缠，一个拒绝，可这样的结果必然是走向毁灭的结局。 잠도 안 오고 아무것도 먹히지도 않고 그리고 숨을 못 쉬겠어. 여기가 막혀서 살 수가 없어. “伴随着那声清脆的枪声，那颗冰凉的子弹也在这一刻粉碎了这不该拥有的感情。转眼多年以后，一帮长舌妇又坐在一起提到了程宪。如果当年那颗子弹再偏差一点点，程宪可能再也没有去战场的机会了。不久以后，离婚的嘉欣也步入了夫人的生活。在某天的宴会上，他收到了一个来自战场士兵的问候，对方表情沉重，没有太多的话语，只是黯然地递上了一张照片。他称这个男人当初在战场上救下了他，可在大家撤离的时候，他却不幸中弹身亡，而他唯一留下的就只有这张比生命还重要的照片。那脑海中的甜蜜忽地唤回了曾经的记忆。照片背面几个字：“钟嘉欣，我的爱。”在这一刻，让这个淡漠的女人彻底哭泣到了绝望。人生怎么可能永无初见呢？除非这故事根本就不曾开始。可既然享受了故事的美好过程，那或许就必须得接受这潦草的结局吧。只是那一刻，是谁在走向万劫不复？其实早已见了分晓。你真的懂唯一的定义，不只是生命随性。你真的希望